一个人在游走午夜的街头，我就像是一只无家可归的流浪狗。那时候若挽留，会不会回头？若时光能倒流，你是否愿意跟我走？惊雷，我在梦里看着命运大轮回，火焰呼啸而过，手中的宝剑颓废，春水被遗忘在温酒里难追回，四海之内的座位，辗转了几回，是谁让我无法忘记尘世的漆黑，无畏不怕山穷水尽，我也不后退。想起我们的点点滴滴，我们也有美好回忆。我的记忆里全部是你，叫我如何不想你。Let's go! Party, party, party! Our party is here! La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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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la. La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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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la. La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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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la
地表无敌生物水熊虫放大500倍。我用一生一世为你祈祷，祈祷你能过得比我更好，牵着你的手，如无有朝朝，你就是我手心里的宝。我用一生一世为你祈祷，祈祷你的身边没有烦恼。
大家注意了，香烟放大，知道平时嘴里的香烟在显微镜下是什么样子吗？我们都知道，香烟在燃烧过程中会释放大量的烟油、尼古丁和有害物质。那么放大以后，我们来看一下，这就是香烟燃烧后的焦油混合物。想象一下，这些每天被吸烟者吸入肺中，久而久之会对健康产生什么样的影响？而且，香烟中的尼古丁会让人产生依赖，吸烟者每天都在不知不觉中吸收这些有害物质。无意被身体吸收，也无法排出体外，所以吸烟有害健康是有根据的。当您下次点燃香烟前，不妨想想显微镜下的这些画面，希望能让您远离吸烟的危害。转发这条视频，把健康分享给更多的人，谢谢。
2小时不换的卫生巾放大100倍，有多少细菌？今天我们来看一下，女生经期2小时不换卫生巾藏多少细菌，宣称弱酸的卫生巾究竟能不能抑菌？今天模拟经血实测，显微镜下的真相吓一跳。2片卫生巾均匀涂上模拟液，常温放够2小时，不额外加水，还原真实经期闷湿环境。2小时后，我们先看中性面层的 A 款，放大后全是密密麻麻的菌落，扎堆疯长，肉眼看不见的全是健康隐患。经期本身抵抗力就弱，2小时正是细菌黄金繁殖期，太揪心了。我们再来看看使用弱酸面层的 B 款，它同样放2小时，放大后可以看到几乎无菌落，干干净净。弱酸卫生巾有明显抑菌效果。那弱酸为什么能有效抑菌呢？我们身体不同部位有自己适宜的 pH 环境，比如胃是强酸用来消化，而健康的皮肤是用弱酸来保护自己。弱酸环境下的花朵存活更久，苹果在弱酸环境下不容易氧化。女性经期时经血是碱性的，而健康私处环境是弱酸性的，碱性环境会破坏原有的弱酸平衡，而经血潮湿闷热的环境更如同细菌培养皿。因此选 B 款，它颜色均衡力这种弱酸的卫生巾就能让私处处于健康的弱酸态，温和抑制有害菌，还能瞬息沉底，做到干湿分离，保持私处干爽状态。女生经期2小时换一次，从来不是矫情，是为了经期健康。所以为什么要用弱酸性的卫生巾？你懂了吗？